昨天从赣州回来，我们就直接来县城这里了。本来是想回镇上住几天的嘛，因为安安他滴那个眼药水要滴够3天才可以回去复查的。但是这个小家伙呢又不肯回镇上住，所以我们就又来新房这里住1天。这几天呢忽冷忽热的，小孩都很容易感冒啥的。安安他前几天也是有一点咳嗽了，今天听他咳得有一点频繁，我就有点担心嘛。等我剪辑好视频呢，这回就准备带他去医院看一下。安安他有点咳嗽，现在准备带他去看一下。太冷了，今天没太阳又降温了。在县城没有摩托车出来一趟也是挺不方便的，这县城车比较多嘛，也不是很好停车。我都打算年后要不就去考一个那个3轮车的驾驶证，到时候来县城住的话就可以买一个摩托车在县城开。现在安安是长大了嘛，要验血那些他也是一点都不怕，来在这里笑嘻嘻的。等那个检查结果出来呢，他就是有一点炎症，然后呢开了几天药。这回呢我就过来排队拿药。昨天我们在赣州的时候就答应他说今天带他出来玩一下的，但是今天降温嘛，外面一点太阳都没有，而且那个风很大，我们怕他会吹到风嘛，所以就带他来室内这个游乐场玩一下了。这个室内游乐场也是来了好几次的。今天降温了嘛，去外面没什么好玩的，外面风很大，就带他来这个游乐场这里。这里我们之前是充了钱的，还能玩2次，现在玩1次，然后等过段时间回来广东回来再玩1次就没有了。现在他在那边玩，我就在这里坐一下，买了板栗在这里吃。等过几天带安安看完眼睛呢，我们就直接回广东了嘛。我也是和我小姐姐约好了，到时候大家一起回去的。安安她也是挺期待的，这几天老是问我还有几天才能去外婆家，就每天掰着手指头在这里数。游戏好玩吗？好玩。你教我玩一下呗。不教。为什么？你要挣钱。好玩吗？在这里玩了一下午，这回也快5点多了，我们就先回来。出去待了一下午，现在天都黑了，要回家做饭吃了。安安过来，快点快点！姐妹们，给你们看一下找个江西老公的好处。刚回来就进来做饭了，我现在准备去泡茶等吃。他做饭我等吃就好了。在新房这里也没什么好做的，安安他又不能看那个电子产品，他也挺无聊的。还好之前就是给他买了不少那种学习的那种练习本嘛，所以这回呢就教他来做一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他对的6。妈妈好了，就这完了。